感谢执行长，各位媒体界的先生小姐，大家午安。那简单的来说一下这场音乐会啊，整个曲目的一个构思跟代表的意义。我想这个音乐会最重要的大概有三个意义。好，第一个就是刚才执行长有提到，就是台北爱乐青年管弦乐团一直以来的一个宗旨，就是希望给台湾本地这边年轻的优秀的音乐家有一个更好的一个表演的舞台跟机会。那在这一场音乐会里面呢，我们很高兴也邀请到陈廷威，他去年刚荣获了匈牙利布达佩斯长笛国际大赛的首奖。那他现在正在维也纳音乐院深造当中，在出国之前呢，他曾经是我们爱乐青年管弦乐团的长笛首席。那在去年有得到很好的一个表现之后，我们就立刻跟他联络，希望他在今年能够回来跟我们来做一个合作的演出。那曲目尼尔森的长笛协奏曲是我指定的，好像就是你那时候 final 比赛最后一轮打败各国的好手的一个曲子，希望把当时候的那一份荣耀能够在6月2号能够分享给台湾这边的观众。 OK， 那第二个我介绍的是尤嘉甫。那尤嘉甫是新生代的一个我们讲多功能，好像是一个产品，他是一个全才型的一个音乐家。那在这个世代，年轻人其实真的18般武艺要样样精通。那嘉甫他在2006年的时候加入了台北爱乐青年管弦乐团，那时候是担任中音琴的演奏。那后来到了硕士之后，他也学习指挥。那这几年在作曲、编曲，还有原本的中音琴、小提琴的演奏上面都有一些成就。那我们也希望把这个新生代的优秀的指挥能够介绍给国内的观众。那这是第一个意义，我们希望能够有更多的一个青年好的青年音乐家的栽培跟提供舞台。那音乐会的第二个意义呢，就是青年管乐团在每一场音乐会都会尽可能的安排一首台湾作曲家的作品。那在这一场10周年的音乐会里面呢，我们特别挑选了去年才刚过世的台湾一个很重要的作曲家、指挥家、音乐教育家徐颂恩徐老师，他的一首作品《奇想竞奏曲》，在这场特别有意义的音乐会里面来做一个演奏。后来才发现，这一首作品，徐老师的这首作品，他完成的时间是1972年，那一年刚好是我出生的那一年，好像也是爱乐合唱团成立的那一年，所以特别有一番不同的意义。那第三个，在这场音乐会特别的意义，就是我们曲目的安排在下半场，柴可夫斯基的第4号交响曲。这个曲子在当年10年前，乐团首演的时候就演奏这个作品。那10年之后呢，重新再把这个作品拿出来演奏，我是希望检视一下说，10年来我们乐团有没有一些什么成绩，或者是一些大家工作上面的一些累积下的一些成果，希望能够再做一番检视，等于说也是交一个成绩单，重新我们大家再来检讨一下这样子。那10年前我自己本身是大家口中的新生代指挥啊，那时候才32岁，到近10年后现在42岁，已经变中生代指挥了。那也秉持着杜黑老师的精神，我们希望真的能够提供给新生代的音乐家有更多的好的一个表演的舞台。OK， 那我大概就跟大家说到这边，谢谢。